神給我去灌注你這特舌魂，讓少年信在世上有人與那惡意對抗鬥爭。當放棄初心，將痛苦一生，這刻揮出我臂膀，不再退後，狂暴轉身。這心跳幾百萬轉，熱淚共熱血正在燃，飛身轉向在空中一擊，就像是風暴雷電。我縱是如微塵，仍可為你挺身。越伸出光擔當，那位看守世間的某人。我以信念變身，腰帶已解禁，來重燃熱燙靈魂。我以信念變身，只需信不要問。平凡的勇敢，從退困來重生，才能蒙面變作超人。戴起這面罩，發生正與我淚狂生。當天下淪陷，有幾多不死惡行，想阻止發生，卻總給嘲笑太天真。卑微如被困，都冇人來憐憫，甚至給呼喝給只得幫拯救，只得悲憤孤身一個擋盡了那些黑暗。一月展開這寬廣的胸襟，我用血液嚟拼為你破關。哪怕絕痛，哪怕會破碎，哪怕沿途無人同行，亦要豁出一次，我不要留遺憾。如何才能讓我相信的在最終可以變真？彼此的信任，堅守的責任，為着維護蒼生和真心。即使千百阻，見瀕危都會肯挺身。